让中国人看到中国人的美。我现在来到了台湾的西门町。cosplay 到台到驻彩店高喊让中国人看到中国的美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嗯，你好漂亮啊！谢谢。我是最近那个比较火的黑龙江过来的。抖音上面拥有2300多万粉丝的大陆网红王炸炸，身穿汉服到台湾各地景点微服出巡，引入人关注。我现在来到了台湾的西门町，年轻人非常多的地方。那我们往里面走吧。哇！哇！三代来到了台湾的妈祖庙，我们往里面走。啊，谢谢。可以跟你拍个照吗？哦，可以啊。谢谢。谢谢。嗯，那可以跟你加个电话号码，交个朋友。我们今天来到的是台湾的故宫。西飞回宫。感觉这天下都该是我的，老想笑场。王炸炸虽透过来台系列影片受到关注，不过掀起网友正反两面讨论。欢迎来台湾玩，这神真美。还有痛批台湾不是中国的，只看到一个神经病在街头自嗨，你们怎么看呢？我慢慢的听雪落下的声音，闭着眼睛幻想它不会停。